Hello， 大家好，歡迎來到孤獨鐵人，我是 Kobe。今天要跟大家聊一個在單車界可說是無人不知、無人不曉的名詞 FTP， 也就是功能性閾值功率 （Functional Threshold Power） 的簡寫。為什麼要說這個？因為我覺得 FTP 就像是一首歌所描述的那樣，它是我們這些自行車或是山鐵愛好者最熟悉的陌生人。幾乎所有人都知道它的存在，但卻很少人能夠完全了解它的含義和它的由來，包括所謂國家級的教練。網絡上搜尋關於 FTP 的解釋，最常見的不是 FTP 是1小時的平均最大功率這種過於簡單的說法，就是 FTP 等於乳酸閾值這種錯誤的概念。找不到一個能從頭到尾把 FTP 說清楚講明白的影片，這種情形呢，多少困擾了我好一陣子。幸好 GCN 前陣子幫我們訪問到了 FTP 的2位教父 Andrew Coggan 和 Hunter Allen。透過這支影片，我不只終於搞清楚了 FTP 到底是什麼，也得到了許多額外的啟發。所以我想要透過這支影片來跟大家分享我所得到的。影片的時間可能會有點長，請大家給點耐心。那我們就廢話不多說，趕快開始咯。先來聽聽 Coggan 博士對 FTP 的定義吧。I'll describe it the way I always have. It's an estimate of your maximal metabolic steady state. It's defined by the existence of a physiological state. We can only ever estimate FTP. We can never measure it. 翻譯就是 FTP 是對最大代謝穩態的估計值，它是個範圍，只能夠被估個大概，而不能精準測量。什麼意思呢？我的理解是 FTP 是對一種生理狀態的評估使用的工具，叫做功率。常騎車或者是跑步的人應該都能體會，在某種強度底下，身體會達到一種穩定的狀態。雖然很痛苦，但是只要咬牙堅持，就能夠再撐一段時間。可是，一旦超過了這個強度之後，哪怕只是一點點，我們都會很快的爆掉，感覺像是身體裡有一個開關哦，當輸出超過它的額定電流的時候，就會跳掉，強迫我們關機。那這個開關，不是這種瀕臨崩潰邊緣的狀態，就是最大代謝穩態 （Maximum Metabolic Steady State）。而這種狀態下的強度，如果我們用功率來表示的話，就是 FTP。明白了它的意義後，也就不難理解為什麼它只能被估個大概而不能精準測量了。因為剛剛我們雖然用了開關這種裝置來做比喻，讓大家更好的理解，但人體裡面並不是真的有一個開關，可以很明確的在兩種狀態之間迅速切換。首先，狀態的定義本身就很模糊，而且因人而異。有些人對痛苦的耐受度很高哦，再苦他都不會放棄；而有些人則很低，一點點他就受不了了。再者，就算是同一人，他對自身狀態的感知程度也有可能隨着時間或環境的不同而產生差異。比如說，今天你叫一個人用300瓦下去騎，他很快就會說他不行了，他踩不下去了。但明天，假設你請到李珠瑩在他身邊幫他應援，他搞不好又行了。這種事情沒有一個絕對的標準。其次，狀態之間的轉換通常也需要一段時間，不會像開關那樣啪一下很快的就切過去，所以你根本就沒有辦法精準的找到一個點，代表狀態開始產生變化的轉折點。所以每當 Coggan 聽到有人說他的 FTP 是某某精準到小數點第一位的數值時呢，他都會覺得很抓狂。 So I just, I have to laugh or tear my hair out or both when I see people saying, well, my FTP is 251.3 watts. It's like you're just fooling yourself. FTP 它只能是一個初估的值，假設把它比喻成一把尺的話，它上面最小的刻度也有個5瓦，不會是那種什麼小數點第一位的啦。那有了對 FTP 的基本認知之後，我們再來繼續討論 FTP 到底要怎麼被估測，還有 FTP 是1小時的最大平均輸出功率這個說法是怎麼來的。好，既然 FTP 是我們當下能夠穩定輸出的最大功率，那你想要知道自己的 FTP 呢，最好的方式呢，莫過於實際出去騎一段就知道了。比如說參加40公里的計時賽就是一個很好的方法。I said the easiest way to estimate it would be to do roughly a 40 kilometer TT. 這種比賽的強度剛好就是你得盡可能用力的騎，又必須保持在可控的範圍之內。白話一點呢，就是要在不爆缸的情況下，盡量維持最大馬力輸出啦。
而這種狀態下的功率就是你的 FTP。那這種比賽以前在美國到處都是，所以如果有人想要知道自己的 FTP， It's the 40K time trial. We had hundreds and hundreds of 40K time trials during that time in the US. We have very little of those now. They're just not around anymore. And that was what became the easy way to say, okay, this is where your threshold, functional threshold power is. 而一般人的平均完赛时间大概会落在1個小時的左右。那聽到這聰明的你可能就已經猜到了，沒錯，這就是 FTP 是1小時最大平均輸出功率的由來啦。不過 Coggan 博士很快就強調哦，這只是一個為了讓一般人能夠理解而經過簡化的說法哦，並不是完整的事實哦。Do you think it would be easier to look at FTP as just that 1 hour? And like that's FTP, and then that is then the estimates. It would be easier for the average person to understand, yes, but it wouldn't be reality. 嚴格來說呢，它只是諸多評測 FTP 的方法之一，你不能反過來直接把它當作 FTP 的定義。FTP 的真正定義呢，自始至終就只有一個，就是我們剛剛上一節已經說過的。到接下來，有些人可能會說，我知道它不是 FTP 的定義啊，但它應該是標準測試流程吧？網絡上的教練都是這麼說的啊。答案可能會讓你有點意外。很可惜，1小時全力輸出也不是什麼標準測試流程，因為估計 FTP 根本就沒有什麼標準流程。意不意外？驚不驚喜？所以以後你的教練如果叫你做1小時的測試的時候，你就可以用這來回嗆他。我為什麼要測這個？這又不是什麼標準的方法。我自己覺得很白痴。開玩笑的，勸你不要這麼衝動哦，要也不要說是我教的。好，那我們就繼續來說為什麼。還記得 FTP 的定義嗎？幫大家複習一下哦。FTP 是對最大代謝穩態的估計。那我們剛剛就有說過啦，最大代謝穩態它沒有一個明確的科學定義。或者是說，以我們當前的科技沒有辦法給它一個很明確的定義。那既然目標物都沒有一個明確的定義了，要測試它又怎麼會有一個標準程序呢？這就有點像你的目的地只是一個大概的範圍，你卻要求導航幫你找出一個最佳路線一樣不切實際。所以當主持人問 Coggan 他心中的黃金測試 FTP 標準時呢，他沒有選擇回答，而是直接把球踢給了 Hunter。So Andrew, what would be your gold standard method for finding your FTP? Just to well, okay, let's think about this. Again, Hunter, as a coach, how many times per year do you have your athletes test their FTP? 大概是因为他的身份地位不允許他隨便給出一個不嚴謹的答案。從訪談裡，他對用字遣詞的計較程度呢，多少能夠隱約的感覺到他學者的嚴肅的那一面。那如果你硬要繼續問，他也只能說，你就是出去用力騎一段時間夠久的就對了。You know, the best estimate you can get, which is to go out and, drill it for a long enough period of time. 至於多久叫做夠久，多用力叫做用力，這種事情它沒有一個標準的答案。隨着你做多了，累積了足夠的經驗之後，你自己會慢慢摸索出一個屬於你自己的答案。他也舉他自己為例哦，到後來他甚至都沒有在做什麼正式的 FTP 測試了。這聽起來很奇怪哦，FTP 的教父自己都不做 FTP 的測試。他說他都是靠着在訓練台上踩2組20分鐘的課表。When I was competing, never did a formal test. Never, ever, ever did a formal test. And then as I got a power meter and I realized what worked and what didn't in training, I realized how we make it all too complicated. I came down to doing just benchmark workouts. I'm doing 2x20 at my FTP. I know what my FTP is based on what I can do in training. 所以他不需要像大多數人那樣為了測 FTP 特別安排時間，然後在那事前呢還要先安排減壓，讓身體得到足夠的恢復，而暫時中斷了訓練的進程。Not everybody likes to do extended efforts. Not everybody has a venue to do extended efforts. You have to adapt your testing methods to
the constraints imposed by. 我知道听到這邊應該會有蠻多人無法接受的，準備要靠腰啊，你什麼都沒有明確的定義啊，都沒有固定的標準，是要叫我們怎麼用？沒錯，你不孤單因為當初我聽到這邊的時候，也是跟你有一樣的想法。沒辦法，我覺得這就是人性，我們天生不喜歡太過模糊、籠統、不明確的東西。大概除了感情的曖昧期以外，那會為我們帶來某種程度的不安跟無所適從的無力感。不是人人都是經驗豐富的運動生理學家，也不是人人都是訓練有素的職業精英選手。對於什麼叫做最大代謝穩態跟怎麼樣才能達到那種狀態，我們需要一個清楚明白且容易操作的遵循法則。Kagan他自己也知道這一點。 The simple human wants to say, how do I measure my FTP to the nearest tenth of a watt? Just tell me what to do. Tell me exactly what to do and I'll do it, coach. 他有在訪談裡面對自己自嘲說，他只是一個躲在象牙塔裡面搞研究的人啊。他不用像 Hunter 那樣每天要面對一大堆的教練、一大堆的選手，要一個一個的對他們解釋 FTP 背後完整的概念呢，實在太不實際了。而且也不是說你解釋了，他們就能夠完全理解，就能夠接受。換句話說，他們需要兼顧實用性，否則 FTP 就只是一個空中樓閣，中看不中用。於是呢，他們就一起努力創造出了好幾種實用的 FTP 估測方式供大家參考。那這些方法呢，從簡單而粗糙到複雜，但是卻更貼近真實的都有。這其中呢，我個人比較推薦20分鐘全力輸出後乘以 0.95 這個版本。我認為這個版本在評估的準確度跟操作的實用性之間取得了一個相當不錯的平衡。1小時它雖然可能會比較貼近你的真實能力，可是它實際操作起來實在是太困難了。它非常仰賴使用者的經驗跟對體能的把控能力，否則你很難做到持續穩定的輸出，在剛好最後1小時就把你的體能榨乾這種程度。一般人呢，不是太過保守，要不然就是一開始衝太快，根本就堅持不了多久。反之呢，20分鐘能夠給予身體足夠的刺激，而且長度上比較容易堅持的下去。不過要注意一下在做20分鐘的全力輸出之前，你一定要先做那5分鐘的全力衝刺，這樣才能夠把無氧的能力盡量去除掉，去得到更貼近你真實的有氧能力。這點Hunter 教練也有強調過。You've got to do the 5-minute test before. Right. And that's where it just frustrates me to no end. Well, did you do the 5-minute blowout before to reduce your anaerobic work capacity? Because you absolutely have to do that. 還有依照 Kagan 博士的建議FTP 應該以5瓦為單位去做4捨5入，而如果你想要保守一點呢，最好只捨不入。意思就是舉例來說，假設你的20分鐘的平均功率是我們說257瓦好了，那乘以 0.95 之後就是 244.15 瓦，點15當然是去掉，那244最接近的不是240就是245。那我會建議你把你的 FTP 設在240就好，因為其實大部分的人在做這個測試的時候，不管是出於生理或者是心理原因，都會傾向於高估自己的能力，所以我建議下調是比較好的做法。Round down, not up. 所有的方法都在他們所合著的 Training and Racing with the Power Meter 這本書，或者是網絡上都找得到，我這邊就不一一詳列了。我個人是蠻推薦可以去買一本書來好好研讀，它會讓你對整個 FTP 的概念以及對功率計的應用有個更完整的了解。最後本來是要繼續談 FTP 跟乳酸閾值之間的愛恨情仇，以及 FTP 它從被正式定名以來大概也快要將近20年了，時至今日它依然適用嗎？這2個主題，但這些可能會需要蠻多時間的，而稿子寫到這邊我覺得是已經有點長了，資訊量也差不多有點滿，是該時候做個結尾，給觀眾朋友一點吸收消化的時間，所以我就把這部分留給下一支影片啦。觀眾朋友如果在看完這支影片之後有任何問題的話，也可以盡量留言，我會在下一支影片裡一併回答。不瞞您說，這支影片的文稿我修改，經過了不下10個版本，
因為始終會很害怕我傳達不了作者真正的意思，甚至是傳達出錯誤的訊息。所以每次我寫完稿的時候，我都会請周遭的朋友幫我看一下。假如他們的回饋有太多的問題，我就會知道我寫的不好，我就會修改，甚至是整個重寫。因此这支影片它的成稿過程可以說是蠻磨人的，不過我自己是做得蠻開心的，因為從這種不斷推翻再重建的思辨過程裡，我獲得了不少寶貴的收穫。那我也希望將這些收穫帶給像我這樣子對訓練知識有某種偏執的家伙。所以假如我剛剛有說的不清楚，或者是說錯的地方，請你一定要留言讓我知道。先不要把我 po 到 V 大那邊，讓他用 N 篇文章來轟炸我。他老人家很忙的，我們先不要打擾他，給我個機會讓我自我了斷了，拜託。那麼就先這樣子啦，我是咕嚕鐵人，我們下一支影片見，拜。